哎，兄弟们，今天母亲节了呀，咱今天不玩游戏了，带你去城里玩个挑战去。吓死我！啥挑战啊？分辨题。哎呦，太粗了呗是？没有，没有粗啊？不错啊！错错错！哎呦，还粗啊？哎，你粗！哎呀，哎呦！来吧，现在开始。那现在开始吧哈。开始吧。啊。咦？那现在是一级疼，稍微有一点疼的，攻盘一掷。有一点点。啊，那咱再加吧。加。好。现在疼的就是得稍微狠一点了，就像给被门夹了一样。啊！这是战斗的吗？啊！加加加！那现在是无极疼，就相当于公开无知了已经。换你来吧，背的黑，你来吧。哎呦，再说我背你试试吧。哎呦，现在三级疼，疼的就有点冒汗了。哎呀，他没出汗，下。六级了，六级，六。哈哈停！左下角一直一台平板绊着的。哎呦，真爽！这是左下角 Face 领导的平板电脑发布新闻，不是从评论区左下角都问的假的，这回信了吗？现在都没有平板电脑，五月份新福利，准备了10000台在左下角链接的，还有不下降的苹果十四跟 Face 不低。还有萝卜 Face 发布慢的。那你得先给我左下角快速链接，官方给新增加了挂机功能，秒发送挂都行。这平板和手机连着用好听。是，咱听着。哎呀，继续，继续，慢着点。开始。现在是八级疼，就相当于骨头已经快全开了。现在开了，肉串了吗？哦，还停？还停？我跟你说，妹子，我直接从五级开始，直接挑战全盟。好，来吧，现在开始吧。来来来，咱现在就是已经五级了，攻占一半了已经。再加吧。加。现在已经功夫全开了。你还是真是最疼的。再加吧，这加一点点，加，六套，哎呦，停止了，再加吧，不加了，不加了，哎呦，把脸不亮，把脸不亮，哎呦，行行，直接给我六级起步，啊，六级了，六级了，再加吧，加。天智商，太强了！智商太强了！现在已经讲完了，等于试纸全开了。为啥啥不行？又哭了，又哭了！哎呦，你搁这里！哈哈哈哈一个嘴里！再讲，再讲，你再讲！走了呀，太苦了，太苦了！我跟你说，我你们不是痛苦了？哎呦！我想起来，妈是个坏人，把我养那么大，辛辛苦苦的。我前两天刚病说的，啥的委屈都叫他承担。我真不是。好了，娘子，你知道换了就走了，快走了，快走了，快走了。妈妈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借此机会，祝全天下的母亲节快乐，身体安康。